第一首我朗诵一下苏幕遮范仲淹作的《碧云天·黄叶渡》。秋色连坡，坡上寒烟翠，山映斜阳，天接水。芳草无情，更在斜阳外，暗香魂追思里，夜夜除非好梦留人睡。明月楼高休独倚，酒入愁肠化作相思泪。第二首《水调歌头》苏轼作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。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鼓声寒。起舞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。转朱阁，低绮户，照无眠。不应有恨，何事长向别时圆。人有悲。